大家好，欢迎回到我的频道。今天这条视频是我今年做过最沉重、最严肃、最值得所有投资者反复观看、反复思考的一期内容。今天我们不聊热点，不聊短线，不聊 AI 的疯狂炒作，我们聊一位真正经历过完整全球经济周期，穿越过无数次金融危机，被全球投资者奉为传奇的大佬吉姆·罗杰斯。在2026年2月最新的一次全球专访中，已经84岁高龄的罗杰斯说出了一句让整个华尔街都为之震动的话：我已经清空了我手中几乎所有的美股持仓，现在我的资产里只剩下黄金、白银和铜。他甚至直言不讳地警告，当前全球金融市场的泡沫是我一生之中见过最大、最脆弱的一次，下一场危机将会远超2008年的次贷危机。今天我不煽动恐慌，不制造焦虑，我只用最严谨、最客观、最层层递进的逻辑，把罗杰斯背后的思考、全球宏观的真相、普通投资者应该如何应对，完整拆解给你。首先，我们必须先搞清楚一个最核心的问题：吉姆·罗杰斯到底是谁？为什么他的一句话能引发全球市场的关注？罗杰斯不是网红分析师，不是短线交易员，他是和巴菲特、索罗斯齐名的全球顶级投资大师。他曾经和索罗斯一起创立量子基金，在几十年的投资生涯里，精准预测了1987年黑色星期一股灾、2008年美国次贷危机、2015年大宗商品牛市、2020年全球货币放水引发的通胀。他一生遍历全球116个国家，研究过无数个经济体的兴衰周期。他对债务、货币、周期、人性的理解已经达到了绝大多数人无法企及的高度。更重要的是，罗杰斯今年已经84岁，他早已不需要靠名气赚钱，不需要靠流量博眼球。他现在做的每一个决策，说的每一句话，都是为了给自己的家族、自己的后代留下穿越周期的财富。他的行动比任何语言都更有说服力。接下来，我们进入第一层核心逻辑：罗杰斯到底在害怕什么？他清空美股的根本原因到底是什么？答案只有4个字：债务泡沫。我们直接看最真实的数据，美国联邦政府的国债总额已经突破38万亿美元，这是一个天文数字，是人类历史上从未出现过的债务规模。38万亿美元意味着什么？我们简单算一笔账，按照当前美国的利率水平，美国政府每年需要支付的利息就超过1万亿美元，而美国政府全年的财政收入也不过4万多亿美元。也就是说，美国政府每收4块钱的税，就有1块钱要用来还利息。这还不是最可怕的，最可怕的是，美国的债务还在以每年2到3万亿美元的速度疯狂增长。为了偿还利息，为了维持政府运转，美国只有一条路可以走：不断发行国债，不断印钞，不断稀释货币的购买力。而美联储当前的高利率政策让这个问题变得更加无解。高利率本来是为了抑制通胀，但高利率同时也让债务利息不断飙升。利息越高，债务压力越大，债务压力越大，就越需要印钞，印钞越多，货币信用就越弱，货币信用越弱，资产价格就越容易崩盘。这是一个完全无法解开的死循环。罗杰斯用他一生的经验告诉我们，所有靠债务堆起来的繁荣，最终都会以泡沫破裂收场。历史从来没有例外，这一次也不会例外。这就是他清空美股最核心、最底层、最无法反驳的逻辑。他不是看空某一家公司，不是看空某一个板块，他是看空整个靠流动性、靠债务支撑起来的虚假繁荣。第二层逻辑，为什么罗杰斯在所有资产里只选择黄金、白银、铜这3种？这才是整个逻辑的精髓。很多人误以为罗杰斯是在唱空，是在恐慌，其实完全错了。他不是在恐慌，他是在做最理性、最科学、最穿越周期的资产配置。我们一层一层拆解。首先是黄金。黄金在罗杰斯的体系里从来不是商品，不是投资品，而是终极货币。黄金没有交易对手风险，不需要政府背书，不需要企业盈利，它的价值是有几千年的人类历史共同认可的。当法币因为滥发而不断贬值，当股市因为泡沫而不断波动，黄金就是资产的避风港，就是财富的压舱石。2026年的全球格局，地缘冲突不断，各国央行都在疯狂抛售美元，增持黄金连续多个季度实现净买入，这是全球央行对美元信用下降的无声投票，也是黄金最坚实的支撑。罗杰斯买黄金，买的不是涨幅，买的是安全，是穿越危机的底气。其次是白银。白银被称为穷人的黄金，但它的爆发力往往比黄金更强，因为白银拥有双重属性：第一，它具备黄金的贵金属属性、避险属性、抗通胀属性；第二，它具备极强的工业属性，是光伏产业、储能产业、AI 电力基础设施必不可少的核心原材料。 AI 需要电力，电力需要光伏，光伏需要白银，这是一条完整的产业链。更关键的是，全球白银市场已经连续5年出现供需缺口，矿山供给不足，而工业需求持续爆发。这种供需错配叠加避险属性，让白银成为了罗杰斯组合里弹性最大的资产。最后是铜。铜被全球市场称为铜博士，因为它是最能反映全球经济真实状况的金属。但在2026年，
铜的逻辑已经彻底改变，它不再仅仅是经济晴雨表，它是新能源革命与 AI 基建的血液。AI 数据中心需要大量的铜线电缆，电动车需要大量的铜，储能电站需要大量的铜，电网升级需要大量的铜。供给端，全球高利率环境下，铜矿企业投资不足，新矿山投产周期长达5到10年，供给完全刚性。需求端 ，AI 与新能源双轮驱动，需求持续爆发，这种供需格局注定了铜价的长期向上趋势。罗杰斯买铜买的是全球硬资产的重估，买的是工业需求的刚性爆发。听到这里，很多人会问，罗杰斯让清空美股，我们是不是要马上做空？大错特错，罗杰斯是传奇大佬，他有足够的现金储备熬过寒冬，但我们普通投资者不能盲目模仿。他的核心逻辑是资产配置，而不是择时投机。他的意思是降低美股的仓位，提高硬资产的比例，以此来对冲未来的不确定性。2026年的市场不是单边牛市，也不是单边熊市，而是剧烈震荡市。在这种市场里，持有一部分金银铜，就像给你的投资组合穿上了一层防弹衣。我不建议你立刻清仓所有股票，但我强烈建议你思考一个问题：在这个充满不确定性的世界里，你的资产里有硬通货吗？罗杰斯已经用行动给出了答案。他已经84岁了，他在为他的女儿们留下穿越周期的财富，而我们也应该为自己的未来做一份稳健的打算。如果你觉得我今天的深度解读让你看清了全球宏观的真相，让你学会了真正的资产配置思维，请一定长按点赞按钮，给我一个强烈推荐。如果你不想错过未来更多顶级大佬的投资逻辑、全球宏观分析、中长期资产配置建议，请订阅我的频道，打开小铃铛，我会持续为你带来最硬核、最有价值的内容。也请你把这条视频转发给你的家人、朋友、投资伙伴。在这个泡沫横飞的时代，守住财富比追逐暴利更重要。记住，风暴来临时，只有硬资产才能带你穿越寒冬。